哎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介绍一分钟命理善用比劫哦。一般人一听到比肩劫财啊，第一个反应呢就是破财哦。其实呢，它只是当中的一个部分而已哦。你只要会把你的比劫用得好的时候啊，其实呢，你要了解比劫啊是同化，就是说它具有非常强的一个同化性哦。也就是说，你只要呢，你的朋友圈呢，其实呢都过得比你还好的时候啊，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朋友圈的时候。那他们呢？你跟这些人在交往的话，他就慢慢的会把你呢牵引到了你跟他们一样的一个地位。但是呢，假如你的朋友圈是很差、很差、很差的哦，那这样子啊，你也会被朋友带到往不好的一个方向去啊。其实啊，我们就会常常就是在小时候呢读书的时候啊，你的好同学、坏同学，你妈妈看到你跟这个同学在一起以后啊，就一直啊跟着他一起出去玩啊什么的，书也不读的，老妈就会制止你说啊，你不能够跟这个人在一起。那这样子的，你没跟他在一起以后，你自然就不会受其影响。所以说，各位你要了解，比肩劫财其实呢，它是一个很好可以提升你的一个食神，但是呢，好的比肩劫财。会带你往上爬，但是坏的也依然呢会把你往下扯哦，所以比肩劫财要去慎选哦。那今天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